大家好，我是大连，今天来干一件就是非常有意义的事。对，非常有意义的事儿。天冷了，今天俺这零下4度，过两天估计还冷嘞。这还没有到春节，天都冷成这样了。一季春的意思呀是社交梅花，能放屋里边烧柴那一种。近期啊也是非常就是用这个煤气罐啊，非常就是大家都在做啊，也比较火，大家都在做。我的就是先画了个图案，其实这图画了个没画的也一样区别。咦，这图画的咋的啊？我边做边讲吧。啊，中没问题。好。初步的是从这儿开一个就是能填柴的口是吧？门口圆口，然后弄一个荷叶，把这一焊上，然后这个口能开嘛，方便验柴，也能方便关门。就这上边这一个部分啊，切开口之后呢，弄一个铁板，能铁板烧。烧烤、烤肉都中啊。主要是现在是有一个困难的原因是在于哪呀？焊件。没有焊件，有切割的。先把这个切割完之后呢，还有一个困难就是这个，叫啥呀？热刺进气。热刺进气啊，热刺进气这东西我还没有搞明白。再研究研究。边焊边弄。这是当时的。氧气。杨哥。杨哥。我不懂了。不是七哥。叫咱哥吧，我不会。大家搁这一定要注意安全，还是咱们有专业人士的那个架了，别搁了，因为我这煤气罐已经放了5天了，里边装水装了5天了，反复的换水换了有3次啊。如果大家想搁，一定要装水。别的一般的别拿当门的，这不中，好吧，那就真的啊，画吧，就自己下。呀。这压完气罐味人家要了。中，这烧大的，中。找一整块钢板上来。翻过来好看，还没扎。中。焊盐不会。你焊盐都跑不了盐了，是不是？有点。对，你看着它咋弄？热刺进气不弄了啊，来吧，开始焊吧，就这样。快了吧，拜拜。不能让它漏烟啊。你这个不中。把油搞里头。抽一口。弄好弄不好全靠我这工程师的。有点短。好。爆米花那样，给，可是，刚这种，天线呢？不是呀，这种不是把手吗？这当把手了，那这咋弄啊？这比那强，那弄个鸭子卷儿鸭子都多求难心了，知道吧？那你可能不是？你看哪方面弄的？知道了。油槽是怼完了啊。油槽怼完了。这是高度啊。中着，铁的紧不紧？紧，那就这个中，就这吧。
这弄成内八根了，外八内八呀。这不是干着做撇子啊！这不是刚好这往这一勾，这是咋弄的？这是搁那搁往里搁，往上头搁。好，就这，一开口看了，是不是？啊，往中门儿，看行，爽，成功了。完工了，白辛苦了啊！一天工作啊！试试火。吃个火。咦，喂，这晚中我也这坏了。我也不能啊！今儿风老大呀。他这风可不冷，一下啊，老天，我都不出门了，老冷。这风感觉都往骨头缝里吹的。不得了啊，这风可是真大，冷了，是吧？这是进入冬天了，公公。啊，进入了，那么马上快腊月了。该过年了。啊，该过年了。包饺子了。包饺子。咦，真冷能撑出来手？哎，抻出来手，咋？你咋说吃的都抻出来手了？烫面条。烫面条。我就让它烤。说的啥啊？让它烤一会儿就吃了。很那啥。酒窝萝卜热两肉。啊。大的斗地主呀，这泡中不中不？中啊！你不是说不叫吃啊？我可不吃了。喝糯面，要不吃俺媳妇个家嘞。这就回来了。没有，咱黑了再回来。他还上着班呢。啊。那你还要上班？他不过老能坚持，他那快全军覆没了，就他没有事你看。你要上？你看我不下去，他非去。喝完2个一摔。啊。小路这面条一会儿可凉。小南风多点，零下3、4度的今儿都。嗯。糊弄那面条，我好吃。我要吃那半生不拉熟的，有嚼劲儿。我好吃这火烧面条，这哪还有点水了的。前2天做那面条炸坏的不倒，那白稠酱都挠的都给我炒了。可热呀啊！可美。可美做的。你说有风，树都刮没了。你说家里后头边也是喝糯面，没这种。说冷的我也没有下地好咦，过。这里头老热呀，这里头啥？我忘了吃饭可美。我以为今儿俺伯子回来了，结果俺伯没回来。一样，这菠菜双一打吃着就是不一样。甜好吃啊！着了，这长着了。那你很滴水的。哎，那就是不得了疼，很滴水。我最搁一场，你尝尝看，呀，红不溜了呀。那么对。你没这有做光早。不是啊，给俺炒吃吧，该。你这还有饺子嘞？有啊，该。啊，我吃了它。给饭给啊。哟，你还好意思。马上有冬至了。这也是死了。早上。这肉多真大，包着了。它大的肉，对。大肉馅，8都得3斤。赶紧吧。你可能咋嘛呀？多搁点肉，炸点肉丸子，炸点肉丸子，你把腿那种奶周年的。这不这俺干排也要排第10了，是吧？俺4那个地步。我还赢了一排啊！你赢了一排。我赢一把。差不多没赢。
跟张满满样恁这些对咱绝对不行。过烤馍馍，他这那都谁呀？有兴伟，有高勇，是不是？我就别他会算，还是俺这是俺人家牌主的姓，你说的。你看，别吭气了，弄着很懂他嘛。一会儿让恁妈都有给你赢我过烤馍，那就是5毛钱我过烤馍。我让哥赢我了，那对呀。我爷赢我呀！你别担心了，就是这还老有趣呢。要不是剩点馅儿了，我明儿再和点面再。我和面又和面又剩了，再弄馅儿。切了个白菜一怼，哎呀，怪省劲的，啥也不剩了。哎呀，罢了，哎，别坏。嗯？这可不是肉馅呀。啊，没漏气。